各位大家好，我是 Leo， 今天要来跟大家看一场这一场的对决。好，天七这一场也是天七观战。那这一场比较特别的是我们的 Z40 选手。Z40 选手他是台湾的顶尖世纪帝国的一个玩家。那其实，在我们台湾环境里，虽然好像蛮多人都知道《世纪帝国》这游戏的，但能打到这种顶尖的天梯里面的选手其实不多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一场比赛。那这一场 Z40 遇到的是这个是巨泽摩人哦，不是巨泽罗人啊，是一个新文明。那想必很多没有玩 DLC 的 CD 玩家可能对这个文明太熟，那这个文明很特别，它一开始就有两国宿虫，可以让畜生驻扎于魔法来产生食物，那骑兵单位造成额外的50%的额外伤害，那可以让渔船驻扎于码头，啊，那这个渔船驻扎于码头，这个四代也是每个文明都有的功能，那它在二代只有它是独占这个能力。那再来就是它的特殊单位，这个环形直刃手啊，算是一个人形弩炮，然后可以穿透，但它射程偏短，大概只有四跟五而已。那斯利瓦姆杀骑兵，那这个骑兵算是补足了它没有骑兵的一个弱势哦。那它这个骑兵是可以闪避五次的投石伤害的。就是 TC 啊、箭塔、啊、射到塔，还有弩啊、弩兵啊、战矛啊，射到他的时候，他都可以躲掉。那可以躲五次，然后他的 CD 时间也蛮短，好像不到15秒就可以 CD 好，再躲五次了。然后 CD 时间算很短很短，所以他去骚扰或者是 counter 工兵系列的文明，相当好用了。那再来就是他比较特别的。是他的斥候一开始就是骆驼骑兵的，骆驼斥候，那他会自动到封建时代跟城堡时代，他会自动变强。确定一下，对，他会从封建时代可以生产骆驼斥候，那他不会变强啊，到城堡时代他会自己变身为骆驼骑兵。所以你只要让这只刺头躲到城堡时代，你一开始就有一只骆驼的优势，还算不错。再来就是他的羊啊，全部可以驻扎在这个魔方。那好像有人测试过，好像要从黑暗时代到22分钟还是25分钟才会回本啊。所以那个效益其实真正可能看出来是在城堡时代之后的事情。所以要马上吃掉还是要放到魔房里也算是一种选择，但大部分人还是会把它放在魔房里，因为毕竟白嫖的就是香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台湾高手 Z40。 那我看他最近的比赛都是玩勃艮第人，算是一个相当的勃艮第教科书的概念，台湾勃艮第教科书。那至于有没有比他强的勃艮第选手，应该是有，但台湾最强的勃艮第玩家可能是他，我也不好说。那就要看一下我们这边台湾高手 Z40 会怎么做出一个应对吧。那来看一下勃艮第 Z40 的这边图的点位位置啊，那他这个位置算是还可以，以围来说算是好围一点，但这里比较难受是这边树很薄，很快就挖穿了。然后奴兵也是相当好骚扰这一块的，所以最尴尬的是这边居然还有金矿。对方只要插个城堡在这里或这里啊，金矿就很难受，所以他这边首要位置可能会防守这个位置，但是如果打得够凶的话就不用防守啊，这也是。就来看一下 Z40 有没有发现这里有个洞呢？这里的洞没有堵起来，可能被钻的话会很难受，应该是有看到了。只是他还没有先要围的意思，这边要赶快打一个邦邦了吗？这边下军营可能是先打个20匹肉马，比较有可能的。这里打邦邦可能会难受，但是挖金的话很有可能就是要打邦邦咯。就来看一下这边会不会继续围。那这边巨泽罗人居然前置了，
那我看了一下，这位选手是 Elson， Elson， 这怎么念啊？ A R E S， Els， Els， 啊，英文应该是 Els， 啊，日文的话我有点发音不太标准，因为我是日文系的，不太好意思。啊，如果大家可以纠正我一下。然后这边居然巨泽罗人选择了前置军营，那这边棒棒产了三只出来。啊，这边赤猴稍微探查一下内部情况，看他有没有挖金。有挖金的话，那就是我帮帮对峙的。但是这边好像还没有发现，没错，这个视野很极限啊。那这个已经是看到了。啊，哎，怎么有射箭场？啊，这边巨泽罗人选择骚扰一下。那这个骆驼赤猴变成二攻喽，因为封建时代会加两攻。那这边棒棒举了四个。但是这个村民怎么在外面？哇，这会不会围起来哦？会吗？不会啊，自己掉进去了。OK， 这边是选择出了戳戳，把这里墙给低掉。这边继续选戳戳，这边选戳戳的话就会很尴尬，会被棒棒打成白痴啊。因为棒棒打这种步兵单位是有外伤害加成。反正直接被扛几刀就躺地上抽了，相当难受的。哇，这边村民大乱斗，总共死了，好像一村都没有，啊，好像死的都是单位这样子。村民数 Z40， 这边村民稍微落后一只。那这边小攻跟战矛出来了，那为什么这一场会前置？我觉得原因是。巨泽罗人，这也好像跟 Z40 最近打了蛮多场，然后都是跟 Z40 比的时候都打输哦。那看来他觉得前置对 Z40 会比较有用一点，因为根据天空熊说法，高手们都是看人打战术的。好，谁比较怕什么战术，他就用针对那种战术去针对对手，算是一个对对手很了解的一个打法。但我也不确定，因为我觉得Z40来说，他前期应对也算是蛮得体的，得体呢，比如说得体啊，就是应对来说是非常算是也是顶尖玩家的一个针对性的打法。高手们也知道，这边只要下个射箭场单射箭啊，战矛，然后兵工厂顶一攻，就可以大概到四五只战矛，就可以轻松守下这边小攻的攻势了。啊，除非对方双射箭场，然后战矛小攻混着输。那这样的话，你只要把前面这边守好，插个箭塔，围好，然后里面开农，赶快上城堡投石车，骑兵出来之后，骑兵去骚扰投石车防守，对手就会相当难受了。这算是一个 SOP 的打法，但是这边勃艮第，又按了一只棒棒哦。结果这边射箭场下了之后，也没有打算要继续按战矛哦。哎，这个很细节。这边凡是选择了按下第三支的装甲步兵，这个想法有点不太确定。Z40 这边是想要做一个什么打法？因为这边看起来是没有打算出战矛，然后打算直接农上城堡。巨泽罗人。看一下经济的部分，经济的话其实也是蛮惨的，因为打了内部之后黄金没有挖，所以黄金只剩下这么一点点。那就要看一下巨泽罗人这边只能打全力防守了，而且最尴尬的是射箭场跟军营的木材都浪费掉了，都在外面，家里只剩下一个马厩。是，这边不赶快围的话，这个兵进来骚扰会浪费很多资源哦。哎呦，刚好堵起来，这里会砍掉吗？这里有在看吗？没看，哇，拔掉，直接开图出来，哇，这个村民就这样跑出来了，剩下20滴血量，这边赶快围，这边再钻个洞回去。那这边可能要思考一下，要不要在家里下个射箭场哦？因为家里是没有射箭场了。是。哟，别人戳戳来了。啊？这边是低地。好，动了。可能要白给了。
但是目前看起来，好像巨泽罗人可能会率先上城堡时代哦。什么食物有点多啊？但这边 G 四零选择了先上手推车，然后装甲步兵按了三次的关系，造成他上城堡时间会稍微慢一点点。因为毕竟三支装甲也是蛮贵的。那这边 Z 四零选择了四支小弓出来，不确定这个小弓是要来防什么。是会做一个简单的骚扰呢？那两边都是围的差不多，哦，这个围的很凶，直接围爆，完全灭不透风，两边都是围的安安全全。啊，这里有点危险，因为这边如果真的 A 过来，可能会来不及过去围这边，可能要直接围死这里。方和这边就是前期的一个小打小闹，应该就会到这里。那率先果然是巨泽罗人点下了城堡时代。那 Z 四零这边也差不多要点了，食物跟黄金都够了。但是很尴尬，兵工厂还没盖，这边升级稍微延误了一下。我想说奇怪，怎么还没点？好，因为这种高，哎、欸，哦没事，他这边选择了。第二个射箭场，我以为他上城堡会直接打个骑兵爆，然后重装。啊，勃艮第的标准打法都是这样子。但没想到这边是选择了射箭场双射箭开局，然后一攻一防都点下去了。那这边巨泽罗人点下骆驼，啊，可能第四零看到对手选择了双马就有关系了，所以就认定巨泽罗人这边是选择一个。骆驼打法，但巨泽罗人这边有一个那个黑闪弓箭的骑兵诶、欸，那个兵叫做斯里瓦姆沙骑兵，他这边再继续出骆驼会出事吧？那可能因为他没上城堡时代还不能出，先出几只骆驼压压惊。好，这边已经上城堡时代了，那这边果然点出了他的专属骑兵斯里瓦姆沙骑兵。来针对这边的骑兵做一个 counter， 那这边骆驼很强，虽然远攻低了一点，但是打工兵还是蛮舒服的。哇，这边出突过来，把那个骑兵硬上骆驼，直接送掉一只马，哇，这个拉掉机锐，三滴跑掉。OK， 那这边工兵全部还有说都要回家防守一下，因为对面这个。沙里瓦姆沙骑兵实在是有够烦啊，对工兵国来说不太好打。那这边可能 Z 四零要想办法展出一些骑兵，或是戳出来防守会比较好。这边戳出一句再戳，好，四只戳戳应该是没问题了。因为这个虽然这个骑兵挡远程很强，但是他血量没有到很多，75滴，然后攻击也只有8而已，对上戳戳来说还是比较难打一点。OK， 那这边看一下。哦，这边骑兵还是在继续出。那 TC 的部分没有盖，反正选择下 BK， 巨泽罗人这里打算只下了一个 TC 而已哦，双 TC 打双 TC。是。好，那这边重装也上了，勃艮第这边还算是不错的，村民数像是40村，哦，只差一村而已。那人口数也差不多。哇，你看这个，这个骑兵被重装插个两下，就残成这样子了，还是三下这样子。所以大概是四下会死一只哦，四到五下会死一只。原装的重装长枪兵，这边弩炮出来，哦，果然是要出弩炮防守。OK， 那这边可能会被断哦。虽然这边去断这个有点伤啊，这边长重装长枪兵就算一支桶的伤害也是蛮赚的，毕竟它是不用黄金的兵种。好，这边戳下去戳死一只，哇，很痛！再戳一下，哇，一大个就没了。但是这个弩炮很难受哦，因为这里没有可以 counter 弩炮的单位，这边可能要赶一下 BK 投石车，不然就是出骑兵去防守。那这边会转骑兵出来吗？看起来暂时还没有。
这边船是下了跑速，步兵跑速。这边再继续往前，又继续白给哦。哇，又在白给，又在白给。这个不行啊，这个低打高地，这个很痛。居然要解掉了吗？哇，这个贴到了。不用转骑兵啊，这就是抓到了对手的没有兵的空档。那为什么他的兵都不见了？哎，在哪里送光了吗？我怎么没看到？哎，为什么他的兵都不见了？哦，都在这里，还等这里出来补血、啊。哇，这边祭司里一个前压，这边是弩。加上重装的一个稳扎稳打的一个攻势，但是这边看到 TC 了，很尴尬撞 TC， 哇，这边重装会不会送光？会不会回头把这个戳掉呢？不会，因为只剩下一点血，可能也戳不太掉。OK， 这边出来反戳一下，哇，又残了，这里骑兵全部残血，那这边巨泽罗人可能要弩炮一直线出到底了。看一下，这边骚扰哦，这边巨泽罗人出现了个细节，他知道这边小攻在这里，先把田低掉，村民就不会过去种田，就不会被射掉。这个高端的反应跟我们想象的不太一样。这边双真旅，把残血的骑兵全部奶了回来，蛮舒服的。但是这边 Z40 已经拿了蛮多的遗迹，目前有两个遗迹在搬，总共三个要搬回家了。哇，这个完美控图还先偷走了对方阵地的一个遗迹哦，该不会是要五遗迹全拿到手了吧？那现在这边是 Z40 的控图的优势，那这边 4TC 开出来，这边巨者罗人的兵还是在家里。但是你铜田铺的很夸张啊！哇塞，这个田铺的这个应该是上帝王吧？但是好像还有困难，这边经济调节出了点问题，黄金挖到爆了！哇，这边13个人在挖金，超级多。反倒是 ZC 的食物相当充足哦。兵也算是不错的，虽然黄金少了一点，但这边透过买卖上城堡还是没问题的。好，这边加强一下牧场的防御，房子都盖了，这个就是高端的阵地防守的细节。到城堡时代要记得把这个牧场围一围，才比较不容易被打破。但这边也是可能还要再补一下，因为这木头挖完之后还是会有个洞。他这边踩死了，哇！但是这边 Z40 早有准备，房子盖下去，哇！这个梦想来不及。这边 Z40 看到骑兵在家里，所以于是就把重装跟弓箭手往前派，然后这边加了一个连堡。好，不好意思，刚中断了一下。那这边双金控住之后，弩炮四台守得住吗？这边先率先射了弩工兵，但是城堡近一半了，工兵无法回救。哇，这个弩炮一直线射得光了，好像有点困难，进 TC 挡也挡不太下来，工兵城堡谁会先盖好呢？这边还有真人在补血，应该是补不回来，但是两边城堡都好了，这边单位都要送掉啦！哇塞，巨泽魔人真的是巨泽魔啊！好，但是巨泽罗人这边已经可以上帝王了，但是却还没点上帝王，但我们第四连反而是率先点上帝王，已经率先研发了 25% 左右。那这边金被封住之后就很难受，这边是双金啊，主金跟小金被封了，那他最后一个金在外面。所以他待会就要拼着生命危险到外面去挖金矿了。那这边村民板是要做什么坏事？不知道，可能是不小心拉出来的。他这边下了更多的军营，
然后这一把完全没有，就是要打重装了，直接打一个戳戳弧兵，针对到底。可能他第四名这边是想着对手会有骆驼的关系的，所以就不出重装骑兵跟对手对抗，这也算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虽然巨泽罗人这边特殊的骑兵可以做一些事情，但是遇到重装长骑兵就可能没辙了。哇，一刀直接捅死，我遭到一只，哇，又死了一只，哇，又死了，哇，这边单位全部白给。啊，真过来补血，但真率还有两个没有拿到圣物，应该是没有视野吗？哦，有看到下面这里有一个，上面这个还没看到。啊，这边城堡下了，来做一个防守。啊，这个位置还算可以哦，但是还是有点危险。这边弓箭手在这边骚扰还是骚扰得到，还是应该会再把重心放在这里。这边下了一个重装战象，哦，装甲战象。死留子的工兵解掉了这个战将，那城堡可能会有点危险，可能要拉一点村民来修。这个不修，城堡就这样白给了吗？远投出了会蛮舒服的，这里是个高地，不派个村民来修吗？还是他觉得守不住，因为对方也上帝王？哦，有可能。选择是把城堡放在后面，这边可能再下一个也会很舒服。这个地方高地堡稍微压制这里也是蛮 OK 的。那看来这边是要放弃这座城堡了。远投出来开始互丢。啊，这边板甲也下了，哇塞！重装铠甲全满。那补个地有大戳吗？我记得好像有，有还有大戳。啊，这边再存个600黄金，大戳也点了下去，呜、哦。就是一个搓兵骚扰，看准了对手，没有远程单位，直接搓兵无双，哇，土烂，这个是不是要打 GG 了？这个村民数可能会越拉越远哦，已经差距快到了30只了。哇，死的有点多啊！然后这个城堡还没修起来，哇！结果大家就想看到勃艮第的城堡重装没出现，反倒是打了一个稳扎稳打的戳戳弩兵的正面压制哦。那这边会不会中呢？再来一发，没中，再来一个，有没有？有了，哇！哇！这里也换掉，一换一。这边巨泽如人的特殊宝兵环刃投掷手出现了，啊，射程只有5，但是会被弩兵射到很痛，因为弩兵的射程很远哦，7，但是这边只有5，但是这边是人形弩炮，只要一直拉一直线的话，这个伤害会很可观，但是数量还没有起来，因为城堡只剩一个，出兵的速度也很慢哦。哇，这个在甩，还在甩！哇，这个看起来是没有研发跑速，速度很慢，跑不太掉。哇，还被戳兵戳掉好几只，很尴尬，真是很尴尬。然后这个宝掉的话，巨泽罗人可能就要喊出 GG 了，他的宝兵可能不能再出，这边只能用战矛来防守会比较好一点了，因为这边黄金非常吃紧哦。哦，这边是第四黄金吃紧，但是他黄金是爆啦，1639黄金，哇塞！看来封金对他来说不是问题，问题是要怎么把这些资源变成战力哦。这边他就算展出了战矛跟小炮的话，火炮也准备好了。哇，这边火炮40加10哦，这个是勃艮第的特殊能力，火药单位加25攻击。这个要是砸到这一排，哇塞！刚输完就砸到了，直接死两只。啊，这个火炮是针对巨泽罗兵的一个 counter。啊，那这边对手打出了 GG， 哇，这就是我们台湾高手 Z40 的真实力啊！很稳定的一个发挥，完全没有那种
有被敌人 counter 的感觉，完全就是读透对手的心思，然后做一个反制，前期到后期。不过这也算是巨泽如人一个地图不太好的问题，他这边金刚好都在我前面，虽然这场也不是金造成的问题，这把只是单纯对手很执着于要出保兵的关系，导致于他这边射箭场太往下，没办法去对一个戳戳造成一个办法的一个解啊，所以那个戳戳变成无双了，因为没有远程单位嘛，但弩兵也不太够，弩炮也太少，所以经济被弄太惨，就只能喊出 GG 啊。好啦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啦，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